到现在为止，陈其迈居然还有脸说什么？说儿童疫苗高雄市已经打了70%，这个是一个学过工卫的人可以讲出来的话吗？我们的儿童从来没有打过任何的疫苗。BNT 的儿童疫苗、莫德纳儿童疫苗都是要打2剂耶，请问第二剂什么时候打？按照政府的规划是要12周哦，就是3个月哦。我们从5月中开始打，所以下次要打是什么时候？8月中了。8月中疫情都已经过了，我们的孩子没有打满2剂，头盔戴一半，防弹背心戴一半，就要把他们投入充满着病毒的战场。这样子的执政党当然是丧尽天良、失德失能。但是今天我们召开记者会不在于控诉执政党，因为有太多人去控诉了。我们今天是要呼吁两大在野党，国民党跟民众党。好，那因为目前大概各个6都在野党的提名大概都已经大致的一个拟定，那我在这里必须要公开的呼吁，既然执政党已经失德失能，那么在野党的天职就是要为生民立命，要勇于带领人民用选票来换下吃人血馒头的执政者，包括在中央执政的民进党，还有在高雄执政的陈其迈。那么在执政党民进党主政的桃园、台南跟高雄3都中，高雄市长陈其迈本身是台大的工卫硕士，更是可以深夜打电话给小英总统的小英男孩。但是在执政的2年内，高雄不仅连连的发生公安的事件，还发生了史上规模最大的陈忠诚死亡案例，一场大火夺走46条人命。而如今在昨天，高雄市的确诊人数已经是全台湾最高的一个县市，而且死亡的人数，高雄市民的死亡人数更是远远的高于其他2个民进党执政的6都，也就是台南市跟桃园市。所以我认为如果在高雄市的提名上由国民党跟民众党各自去提名或推出人选的话，这就会形成沙卡都，而沙卡都的结果就无异于保送陈其迈轻松连任，任由吃人血馒头的蔡英文政府在高雄轻骑过关。因此我呼吁国民党朱立伦主席还有民众党柯文哲主席要积极的组成高雄市的在野大联盟，共推一位市长候选人来挑战小英男孩陈其迈。我必须要提出来，那这样的一个人选要怎么提，我就直接提，直接做这样的一个建议。在野大联盟在高雄市的市长，我认为最好的人选就是由朱立伦主席或柯文哲主席这2位党主席之一，好，因为不能之二，之一来亲自挂帅，好，这个是最能够带动高雄市在野力量联合的黄金人选，钻石的组合。因为高雄市虽然一般都认为是绿营长期执政，选战非常困难，甚至还有小英总统、苏贞昌院长的行政资源灌注。但我们不要忘记，高雄市也曾经在2018年产生了带动全台风潮的寒流。所以如果说如今的高雄是台湾的汉中，虽不中亦不远矣。因此如果朱立伦主席能够参选高雄市长，我想绝对可以争取柯文哲主席的支持，
以求为高雄市民争取最大的福祉，乃至带动全台选战的气势，来针对这个执政失德又失能的民进党完全执政的政府。而如果民众党的柯文哲主席也愿意迁籍高雄市来参战的话，那我想啊、哦、如果朱主席愿意来礼让，那也不难劝退其他已经有意要参选高雄市长的蓝营的人选。好、哦、那可以由国民党、民众党跟高雄市全体的在野力量，这个在野力量里面包括其实长期支持绿营的社会力量，也有很多不满目前的执政，这些都是我们联合的对象。那这样就可以带动在野大联盟的气势来迎战防疫失能在台高筑的陈其迈，因为我们高雄还有另外一个问题，就是高额的债务。好，那么我来进一步分析，朱立伦他曾经担任过行政院的副院长跟新北市的市长，所以行政资历没有问题。柯文哲是现任的台北市长，南下参选高雄市长，资格也是足足有余，而且呢，这个都能够显示在野的两大政党都有显地求胜的决心跟能力。好，那么如果有这样的一个能力展现出来，在2024希望能够政党轮替去取得总统大位，才能够展现这样的一个气势、胆识跟能力。好，而且我自己也初步的探寻一些基层的民意啊，包括我在媒体界的一些朋友，而显示主席亲征这样的一个支持度，说实在还蛮热烈的。那么接下来，因为迁籍的最后期限是7月24号，好，这是最后一天，当然我也不希望是这么晚了、啊、好，所以我们还有一些微的时间。那么与其国民党继续的啊、相亲，为高雄市长继续相亲哈、哦，大家在这边啊、想想要怎么比武招亲啊、哦，不如就考虑啊、哦，由国民党的主席、民众党的主席两位主席能够积极的来促成高雄市的在野大联盟啊、哦，甚至啊、哦，就由其中的一位主席啊、哦、来亲自的。高雄市长的参选，好，我觉得最能够展现两大在野党对于高雄市的一个重视跟企图心，好，不畏于挑战小英男孩陈其迈。好，那么我也会跟王文兴博士啊，在我们这场记者会结束之后，我们会开始走访高雄市基层的具体的行动，一方面来探寻支持上述在野大联盟由朱立伦主席或柯文哲主席啊、哦、来迁籍到高雄，争取高雄市长的这样子的一个联合共推提名的决心啊、哦，也来推动这样子的一个民意。那么我们在这样的一个过程里头，当然也会针对高雄市的一些市政的陈柯啊。哦，20多年来民进党在高雄长期执政啊，只有间断1年多由国民党籍的韩国瑜市长执政，所以这20-30年所累积的一些市政成科，我也会跟王文清博士一起在走访基层的过程当中提出我们的一些处方，来供最后如果有朱主席或者是柯主席愿意来组成联盟来亲自参选高雄市长的时候，我们就会把这些啊、哦、高雄市政的一些陈柯跟我们开立的处方来一起参与这一场为民请命啊、哦、为生民立命的很有意义的一场选战。
科普一下、哦、水神呢跟病毒呢还有细菌在打架的时候呢会变成什么？变成水，没有残留任何的污染性。那一天使用个百至千次，其实也不会伤到你的皮肤。那家里有小孩的、孕妇的都可以很适用。哪里买得到水神生成机？请上快点购，输入我的推荐代码就会有折扣哦。